这样就够了吧？燕王，我是雨山要救你的。我终于找到了燕王，好开心啊！咦，怎么还有一只燕来着？猎人，我求求你放了燕王，我的肉是和燕王一样的，所以如果你要杀，你就杀我吧。好吧，看在你这份忠义之心上，我就放了你们吧。我们走吧。猎人，什么事？谢谢你帮了我，我要报答你。你要怎样报答我？跟我来。拜见国王。天王，你找这有什么事情？国王，这就是救了我的猎人。来，是狗，谁？谢谢国王。燕王，我向你发誓，从今以后我不再打猎，我会将这箱宝物分享给所有人。